欢迎收看5月5日的《世说新闻》，我是主播朱明子。狗是人类忠实的朋友，许多爱狗人士更是将狗当成掌上明珠对待，不仅悉心照料，更愿意为它们一掷千金。许多走上狗生巅峰的狗狗，日子过得甚至比人还滋润。当今的爱宠们究竟享受着怎样的富贵狗生？是什么让世说新闻团队频频感慨人不如狗？随着我们的画面，带您一探究竟。对大多数养宠物的人而言，最害怕的事情之一就是爱宠生病，难免令人劳神伤财。家住 Culver City 的华人李女士家养了一只马尔济斯犬，近日又到了该预约牙医的时候。李女士笑称自己洗牙有保险，所以不花钱，但狗狗洗牙加全麻一次得花1600元。尽管价格高昂，但为了狗狗的健康，李女士每年会给狗洗牙一次。此外，李女士还计划为狗狗去掉眼上的一颗痘痘，花费大约400元。因为李女士的狗是娇贵的小型犬，身体常会出小状况，比如被蜜蜂蛰、食物中毒等。这种情况虽然无需手术，但为了保险，李女士都会电话问诊，短短几分钟就要75元。李女士考虑过给狗买保险，但发现许多项目都不包含，她觉得并不划算。在洛杉矶，一些知名宠物医院还是会员制，一位难求。陈女士曾有朋友推荐过一家宠物医院，打电话过去询问后，发现已没有位置。这些会员制的宠物医院通常需要会费，每年100-200元左右。其实不算上医疗保健费用，狗狗的日常生活开销就已经很贵。狗狗的日常开销不仅只有饮食支出，还有保健品、玩具、衣服、美容、洗澡费用、零食等花费。家住洛杉矶的陈女士家有一只巨型贵宾犬，她每个月都会给狗狗进行一次美容，加上剪毛、非治疗性的清洁牙齿和耳朵以及小费，一次是110元左右。为了狗狗的健康，他还会购买钙片、鱼油、益生菌等保健品，定期给狗狗吃。世说新闻团队也实地探测了一家知名宠物商店，来看看宠物的花销究竟有多贵。在这家宠物店中，有给狗狗吃的各种零食、罐头、食物，还有玩具和日用品等。琳琅满目的商品可以说是比人的东西还齐全。从价格来看，狗狗的一包牛肉干就需要10几元，一包小小的冻干高达30多元，一个小小的玩具也要卖10几元。此外，一双狗狗的小鞋子售价34.99元，而一件狗衣服则需要46.99元，让世说新闻团队某位成员感叹：比我的衣服还贵。除了日常开销，许多宠物主还会在狗狗生日时特地的购买蛋糕为它庆生，为此也衍生出不少专注于狗狗蛋糕的商家。例如，在洛杉矶有好几家分店的 Dogs Bakery 就有专门的狗狗蛋糕定制服务，可以选择各种样式的蛋糕，还可以在上面写上爱犬的名字。所有的原料都是天然无添加的狗狗专用食物制成，价格在29.99元到59.99元不等。对于狗狗的花销，许多网友也纷纷晒出账单，惊叹一算吓一跳。一位南加州的网友在网上晒出自家狗狗的月账单，加起来需要660元。还有网友说，光2个月就给狗狗花了2200元，简直是个吞金兽。除了好吃好穿，狗狗日常的精神生活，宠物主们也是煞费苦心。例如，有的宠物主白天需要前往办公室上班，但又不想长时间将狗关在笼子里，或担心它们倘若在家自由活动，会因无聊破坏家具，就会将狗狗们送去专门的日托中心。在那里，狗狗们可以与其他的宠物狗玩乐，还有专人照顾并带它们玩，使狗狗主人上班时，狗狗不至于孤单寂寞。这类日托中心白天价格约7元每小时，过夜的价格是66元，与一般的人类居住 motel 价格相似。在日托中心过夜，每只狗可获得一间住房，
并配有空调与监控摄像头，方便宠物主随时查看狗狗的状态。有的宠物主不满足于让狗狗长时间在日托中心室内活动，希望他们的狗狗能够在室外跑跑，这样更开心。只要在日托的基础上加钱，部分机构也提供日托过程中的室外遛狗服务，价格是每15分钟15元。倘若不使用日托，而是专门找人帮忙遛狗，收费可能更高。因为有利可图，近年也催生出专门的帮人遛狗工作，有好莱坞遛狗人，因此年收入50万。许多宠物主为了让狗狗更乖，会在狗小的时候送它们上专门的课程，进行握手、坐下及生活习惯等行为训练。这类课程价格浮动范围较大，通常1节课需要100元左右，整套训练需要1000元左右。在宠物界，狗狗是需要投入较多精力和金钱的动物，但养其他宠物的花销也不容小觑。华人孙先生家养了2只兔子，他此前一直觉得兔子很好照顾，每月花销仅100元左右，也没有太多注意事项。但近日兔子的肝脏突然出问题，需要动手术，检查费加手术费一下花了3000元。这个过程中最让孙先生难受的并非花费，而是等待时间。他指出，兔子是在上周6出现异样，但因宠物医院不开门，自己只能焦急地等待到周1。孙先生还指出，自己半个月前才花400元带兔子做的体检，但并未查出肝有异常。经此结纳后，孙先生表示会更加细心地照顾兔子。美国本身就是个宠物大国，宠物市场体量一直稳居全球第1。根据统计，在美国养宠物的第1年平均每位养狗人士花费为1270元左右。对于这些富贵狗生，您怎么看待呢？欢迎留言和我们分享。以上就是本期《世说新闻》的全部内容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